芒果控必喝的夏日饮品推荐。竹北知名饮料店最新推出特调水果冰沙，新鲜芒果与四季清茶制成的冰沙，淋上招牌芝士奶盖，香甜绵密，带有多层次的风味，浓郁芒果和火龙果甜香的结合也很赞哦，一定要摇摇再喝，让风味融合更好喝。这杯有柠檬清茶的清香，带有芭乐纤维口感，是夏日消暑必备。手熬凤梨果酱，四季清茶搭配手做柠檬冻，你一口都有酸甜和咕溜的口感哦。接下来是上班也可以喝的无酒精微醺饮品，以麦芽威士忌搭配阿萨姆奶茶，就像在喝奶酒一样。另一杯以气泡水搭配麦芽威士忌、梅露，有酒香和碳酸口感很特别。招牌400次珍珠奶茶和单品茶也不容错过。店家还推出了超可爱有多功能的环保杯哦。